17万5千元。南投县政府于今年五月正式开办食物银行，截至目前为止，提供近500位弱势民众使用，估计一年所需经费高达160万元。为了能够持续推动，埔里水秀狮子会特别联合8个狮子会发起募款忏悔，预计筹募200万经费，确保未来一年食物银行能够发挥照顾弱势的功能。因为我们发现了社会上 有部分的人因为面临变故，可能就是家长这个生意失败啦，或者是说这个突然失业哈，所以很多小朋友连吃饭都成问题哈。那所以我们食物银行的用意就是让这些弱势族群啊，这些他的家人啊，可以获得政府的帮助哈，可以到超商去换取食物哈，可以避免饿肚子啦。我想这个是帮助这些人渡过难关哈。议员许阿干表示，社会上有许多弱势民众需要帮助，有些家庭临时遭逢变故，小朋友连吃饭都有问题，如果能够及时伸出援手扶他们一把渡过难关，就能够有再站起来的机会啊，可以赞助很多我们的这些家庭的这个边缘户啊，或者是灰色地带没有办法进入社会救助体系的这些家庭的个案，我们可以多多少少可以提供他如果有餐券的话，他就可以到附近的超商来领取这些食物，或者是可以领到餐券。除了师友们热情响应，县内艺术大师包括柯耀东及孙少英等都捐赠个人书画作品供忏悔义卖募款。看到募款忏悔如此热烈顺利，议员黄志学感谢各界踊跃支持与抛砖引玉的精神。大家捐助他们的艺术品来赞助哈，咱那么感觉真正感觉温馨哈，咱社会是温暖的，我们希望各界共同来注意我们社会上要被注意的人。食物银行和县内6家超商合作，只要确实需要援助者，就可以领取餐券到各超商兑换食物。副议长潘一全感谢狮子会友们协助，让募款忏悔如此成功圆满，更感谢县内艺术家无私捐书，共襄盛举。民意新闻洪以伦埔里采访报道。